Hello， 大家好，我是生米。我们常常使用火焰果、冷气果、电流果、水之果及闪耀果来打怪物，或在四处探险海拉鲁时，可以当作破解谜题的好帮手。然而，因为都拥有着不同的属性，不管是丢出去还是附在弓箭上，都可以达到不同的效果，甚至可以配合使用不同的属性来增加伤害。最常使用的就是利用水之果后，再使用雷电武器攻击，这样子就可以扩大攻击范围。对于骷髅小怪物类型，甚至可以不用打它的弱点，利用闪耀果的属性丢到地面上，就可以轻松解决。也是这次王国之泪新推出的余料建造特性。今天主要就是要介绍攻击能力的属性果实进行料理后能达到哪些效果。那如果你喜欢我的频道的话，也不要忘记点个订阅、点个赞。那我们就出发咯！我们使用5颗电流果进行烹饪，料理是会拥有雷雨时电流攻击，也就是雷光套装的特性。虽然吃完料理后，只要我们集气就会有雷电攻击，不过因为使用料理只有攻击效果，并没有防御，所以建议大家使用时还是要记得穿防雷装哦。则我们使用5颗冷气果进行烹饪的话，料理就会拥有低温时冷气攻击，也就是暴风雪套装的特性。吃下料理后，我们集气发动攻击，周遭就会产生冰的攻击性。不过一样没有防寒的效果，所以还是要记得穿防寒服哦。这样子的话，也不难猜到，使用5颗火焰果，料理就会拥有高温时火焰攻击，也就是火焰套装的特性。然而，使用火焰果所制作出的料理，在高温的地方进行集气攻击，林克附近会有火焰的效果。则使用水之果进行烹饪的话，料理就可以拥有提升游泳的速度。我们都知道，佐拉铠甲除了可以提升游泳的速度，还可以攀爬瀑布。则水之果的料理测试下来，仅有增快游泳的速度，并未有逆流而上的效果。不过，可以增快游泳速度这一点，感觉还算蛮特别的。意想不到水之果料理会达到这样的能力。其实我有尝试过使用金苹果搭配烹饪，有时候出来的效果会变成等级2的料理，不过是属于几率性的。因为一直测试不出来等级3的料理，所以有使用高级材料，像是龙角进行烹饪搭配。不过目前最高仅能达到等级2而已。另外，抱持着实验的精神，我有将各种属性的果实进行料理，像是炸弹花、混乱花及烟雾蘑菇等等材料。不过无一例外，都是出来不能直视的黑暗料理呢。之后使用闪耀果来料理的话，也只会出来一般没有任何特性的补品。因为真的很好奇发光的效果特性，所以我使用光亮蘑菇进行料理。所以只要吃下去，就可以得到自带光芒的林克。如果要去地底探险时，可以轻易的看到林克周围附近的地形。那今天影片也就到这边结束咯。原本我以为炸弹花可以进行料理，这样就会变成自带爆炸效果的林克了。不过如果初期还没有拿到火焰、暴风雪及雷光套装的朋友们，也可以透过容易取得的果实进行料理后，达到套装的特性。不过目前测试最高只能达到等级2的料理。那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也不要忘记点个订阅、点个赞。那我们就下次再见，拜拜。getting lost.
hear you trailing off. Feel it in your words when you say there's nothing wrong